趣的游戏了。那么大家看到了，我们依然是两个队，这边是徐柳姐姐和芝麻哥哥队。来和两位可爱的小朋友做个自我介绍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大家好，我叫刘允儿，今年六岁多。哦，六岁多啊。你叫什么？今天我叫艾丽，我今年四岁。啊，欢迎你们。这边是我们金豆哥哥和陈怡姐姐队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也带来两位非常可爱的小帅哥做个自我介绍吧。来，从你开始。大家好，我叫安若天，我今年五岁半，个子好高啊。嗯，你呢？大家好，我叫夏科浩，今年七岁。哦，小朋友们玩过没玩过这样的拼火车轨道的游戏呢？玩过，玩过。啊，有玩过的，有没玩过的。好，那今天呢，不管玩过的没玩过的，我们都要玩一下这个好玩的游戏。队员有30秒的时间来拼接火车轨道，30秒后小火车将从起点出发，到达轨道末端后，其他两名队员接力拼接火车轨道，30秒后小火车将再次从起点出发。能够顺利在铺好的轨道上到达终点的一队为获胜队。队员们加油吧。哪个队愿意先来？我们。好，你们先来。好，30秒计时开始。快点快点快点，计时时间到了的时候呢，那么我就要开动我的火车了。好，时间到，火车开动。开动啊，快跑。其实呢，成绩已经相当不错了。好，来，30秒计时开始。加油加油。我觉得你们有希望拼到终点。加油。火车要来。好，马上时间到了啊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哎呀，你们已经拼完了。没事，没事，没事，还有好久呢。哎，不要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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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火车来了，火车来了！啊，火车来了！哎，别慌，别慌，别慌。别慌，别慌，就差两节，就差两节。啊，翻一下，翻一下。对，小朋友翻，翻过来。啊！哎呀！啊！我本来觉得你们这组呢都没有悬念，因为当火车这个都还没出发的时候，那边已经拼完了。没想到一个小小的失误。对，就是一个正反面，最后呢，哎呀，特别的遗憾。对。好，徐柳姐姐，现在。开始准备吧，计时开始。好，时间马上就要到了啊！火车启动，弯的弯的，对，再找一个弯的，再找一个弯的，再找一个弯的，对，弯。对，再找个直的，火车过来了，再找个直的，直的，直的，过来了。徐柳姐姐，为什么这个火车还没过来就已经那紧张成那样，直喊呢？就觉得随时要翻车，感觉自己就坐在这车上呢。芝麻哥哥呀，现在从这儿接力往下，好不好？嗯，好，来，做好准备，计时开始。加油！
马上就要到了啊。好，火车出发了。我觉得你们有需要拼完呢，快快！加油！啊啊！加油！差一点。就差两节是吧？哎呀，好，那获胜队就是陈怡姐姐和金豆哥哥队。两位小朋友快去拿一个礼物。好吧。来，祝贺两位小朋友。好，谢谢电视机前的小朋友们收看我们这个环节的节目，接下来的节目更精彩，请继续收看。